听一首歌，去一趟爱情，在看不见的城市里，音乐是酒店，雨是窗。随着维里安的口白上演动人爱情故事，维里安翻唱莫文蔚经典《如果没有你》。细腻歌声搭配揪心剧情 ，MV 以短影集方式娓娓道来，让人感受更为沉浸。Hey, 我真的好想你，太多的情绪没适当的表情。男女主角面临分离，感受惆怅情绪。另外，阿令的美声翻唱出两人的回忆。只想再听从学生时期到踏入社会，过往甜蜜上演，戴着耳机重温却显得落寞。我一个蛋算不算太过奢求 ？MV 让歌迷有追剧感，歌王陈奕迅则是为新歌拍微电影。我花近自己多啲，喂呀，你可唔可以正经啲啊？我要放喺门口做生招牌噶。演出一名木讷正经的摄影师，经常以阳光和笑容感染自己的太太，却因病去世。陈奕迅悲伤中试图强颜欢笑，歌迷直呼太会演。MV 让歌曲感受更强烈。TVBS 新闻上面正红平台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